有个客户说他空调突然不制冷了，我估摸的是小问题，可能是电容坏了啊。我们去看一下。就这个空调，品牌是个伊莱克斯的，现在开在这里的，风有的，不过不制冷，一点冷气没有。看这个遥控器调节的是对的，制冷19度。像这个问题，我们首先看一下外机，外机在这儿，看这个风扇是转着的啊，不过好像没有听到压缩机启动的声音。这管子也一点都不凉啊，冷凝器也不脏，那这个可能是外机启动电容坏掉了啊。我们直接拆开看一下，关掉吧，然后插头拔掉。打开过后，里面就这样子的啊。这个就是压缩机启动电容。直接来测量一下它，把这个线给它拔掉2根，放下电。这坏的特别多，用弯弯表来测量一下，用电容档测量一下这2边。你们看，基本上没有容量了啊。是吧？所以说肯定就它坏了，直接来更换。其实换这个电容啊特别方便，然后直接拿下来就行了。我们来看一下啊，像这个是个35微法的，直接拿个新的，也是35微法，直接装好。线头插好。其实像空调突然不制冷啊，这个坏的特别多，不知道你们那里换个这个要多少钱？插头插上去，试一下，开机。好了，这个外风机就断了，也可以听到压缩机在嗡嗡响了啊。而且这边管子也凉了，也湿了，看到吧？说明已经制冷正常。那这个空调啊，就是这个电容是坏了，一换就好。可以了，现在这个风就凉坏了啊，是凉坏了，就制冷了，轻松搞定。